经济研究院周处长，还有线上所有关心品牌发展、品牌推广的朋友，大家下午午安。我是奇美实业陈世贤，也是奇美实业这次品牌工程重塑的专案负责人。那今天利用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奇美实业这一个老企业做品牌重塑这个过程里面的一些过程跟心得。那奇美实业是什么样的公司？我想如果对奇美约略有点影响的，大概普遍会认为奇美就是一个很大的制造业，奇美是幸福企业那可是如果各位利用 Google 查一下幸福企业，台湾大概有超过1000家以上叫做幸福企业所以幸福企业其实没有，台湾称幸福企业变得非常的没有特色。那这也是为什么我把今天在这边跟大家分享的题目定位成重塑幸福，是进步幸福进化奇美实业的品牌重塑。我们觉得奇美的幸福是一个需要被重新思考它跟品牌之间有没有连结的这个关系，还是说它只是一个坊间空泛的讲法所以我们也是希望利用品牌这个事情重新思考定位一下，那我们公司本质的一些核心的想法价值到底是什么所以我把今天分享的题目定位成这样子。那奇美实业从去年的1月份开始我们开始从做内部沟通，那到目前为止已经大概将近15个月的时间。那在这个过程里面我分为三个部分跟大家来分享我们是在做些什么事情，怎么做，我们到底在想些什么。我刚刚谈到说我们其实已经花10几年的时间，那为什么我们会去想要启动我们的品牌重塑这个事情。那奇美实业今年是正好创立60年我们是一个算是老的公司。那事实上我们内部一直有个期待，我们虽然是一个老的公司，可是我们希望是一个年轻的思维。那如果我们把现在的奇美跟10年前的奇美把它想象成是2张照片摊在桌面上，其实我们自己内部都会觉得它其实是2个人，不是1个人，它长得不一样。那可是我们外显出来给大家认知的是跟10年前甚至是15年前是一样的样子。我们过去这10年包括产品的规划，包括经营的形态，包括产品的布局，客户的布局，其实有迥然不同的一些思维。事实上我们也做了很多的事情。我们以前大家都知道我们是很大的制造业，可是我们使了很大的力气，我们希望奇美变成是一个服务型的制造业，而不是一个规模制造型的制造业，这是一个很大的改变。我们也在客户上开发，以前我们讲创新，大家都在讲创新，可是我们希望我们的创新从产品线的创新转成是客户导向型的创新，这个也跟往年是不一样的。在经营的元素上面，过去这10年来我们不管是在绿色投资、循环经济、数位转型，其实我们做了非常多的事情。我们认为这也是奇美往下要能够发展很重要的元素，可是在我们现在的品牌形象里面是看不到的。这也是为什么我们想要去做这次的品牌重塑。那为什么现在做？有两个时间点第一个我刚刚谈到奇美今年是我们创立60周年一家子的公司，其实是一个历史的偶然。那不过我们觉得应该好好把握这个机会。我们内部常常在讲过去60年当然很重要，可是下一个60年更重要。我们希望能够用什么样的动力元素能够让内部同仁对外沟通，能够知道说奇美是一个准备好为了下一个60年努力的公司。所以60年是一个很重要的时间点，我们选择在60年的时候来启动。那第二个事情是刚刚100的那王小姐也有分享，他们有一个策展我们也认为说展览是一个外显品牌一个很好的一个时间点。那我们在石化领域今年正好2020年有一个很大型全世界最大的像塑胶的展览在上海。
我们本来也规划，希望能够利用那个场合，把我们的新的品牌面向全世界，面向我们的竞争对手，面向我们的客户。那不过很可惜哦，因为疫情的关系，它有一点延迟哦。不过我们当初发想，我们在2019年准备这个案子的时候，的确是考虑到这两个时间点哦。所以什么时候，为什么选在这个时候做？那怎么做？要做些什么东西？到底我们品牌有哪些元素出现的？不出现的哦。我刚刚有谈到，奇美是一个60年的公司，凡是老公司有它的优点，有它很特殊的文化传承，当然也会有包袱。那一个老公司要去启动品牌，其实坦白说，我们也有些压力，因为我们也要避免让大家以为我们是要颠覆以前。所以怎么样在这个品牌的过程里面达到新旧兼容，这个是我们很在意的事情。我们怎么样把奇美传统大家认为它是好的加分的东西，我们的幸福的元素，我们以人为本的管理的精神把它保留下来。当然我刚刚谈到，我们过去这几年在数位转型、智能、绿色、环境的保护、 CSR 高质化的布局，我们做了非常多的元素，这是以前没有的。所以我们怎么样把这些与时俱进的事情加上我们优良的传统把它结合起来，也是我们这一次做品牌工程我们想要去做的东西。那怎么做？有很多的想法怎么做哦。其实坦白说，我们当初在做一开始思考这个事情的时候，没有太多专业方面的协助，我们纯粹只是自己有这些想法。那我们也很庆幸透过品牌办公室这边，那他们给我们一些资源平台，然后我们也访谈了一些广告公司哈，那去找了一些比较适合奇美方法，比较能够跟奇美能够发生在品牌推广上有可以起一些化学作用的公司哈，我们请他来合作。那的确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也从这些广告公司身上学到一些好的经验，能够让我们知道说以后我们怎么样去内化这些我们建立下来的这些过程哦。所以怎么做？当然我以奇美的角度，我们是希望能够依赖专业的科学的方法，专业的厂商来帮我们做这个事情。那谁要做哦？那这个案子因为六十周年哈，迎向六十周年的下一个里程碑，我们把它当成是一个出发点。所以在这个案子里面，我想奇美很庆幸哦，我们总经理是亲自跳下来担纲哦，大概是主导了所有的决策的会议，所以在沟通效率上面，我们是相对是非常有效率的哈。那另外也有几个我们觉得需要纳进来的元素，奇美六十年，所以我们在我们的员工的组成里面，其实老中青三代都有。老一代经过奇美这几十年来的历练，他们知道我们发展的过程，可是新一代他们有新的想法，他们有对未来有新的愿景，有不一样的看法，有不一样的愿景。所以我们在专案团队组成的时候，我们特别把中青代的人把他纳进来，我们希望能够听听毕竟这个品牌他们要 run 的时间比我们老世代的人还要久，所以我们把他们的声音给纳进来。那再来我们开始去谈很认真的去聆听外部跟内部同仁，外部的厂商，我们的协力厂商，我们的配合的一些机构，我们都认为奇美很好，他们认为奇美真的像我们想象那么好吗？这个也是我们第一次很认真很用力的来做。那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也得到很多原来我们以前的沟通是不是那么100%吻合的，就是我们讲的一些事情其实客户可能并没有 catch 到，或者是说我们有些东西想让客户知道，可是客户根本就不知道。那在这个过程里面都是一种收获，所以在品牌导入的过程里面说最后有一些成果的产现呢，我认为说过程里面让我们等同又重新认识了这家企业，而且是从别人的角度重新来认识哈。那这个是我也认为是很特别很有趣的过程哈。那当然透过内外部的访谈，我们整理了一些资料，然后有一些评估讨论修改等等的。以上是很快的把奇美为什么要做这个事情来跟大家分享哦。那我或许也可以建议大家，如果在线上的朋友你们觉得对于
贵公司或是你们的那个机构里面觉得有品牌，不管是新硕或重硕有这个必要的，不妨可以从我刚谈的四个 W 一个 H 去想看看，足不足够去说服你自己来推动这个事情。如果你能够被这四个 W 一个 H 来说服，我相信往下走会比较有那个意志力可以做下去哦，因为其实品牌推动还是很伤神的一件事情哦。那接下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哈，我们经过了大概一月份开始做内部沟通，我们六月份开始，去年的六月份开始启动我们的品牌工程，那到去年底有一个初步的结果。那事实上我们现在还在路上哈，我们还有很多事情要发展。那我们已经完成的是，我们借由这一次的品牌的导入，把奇美的新的品牌的价值、它的内涵、它的愿景，我们完整的把它定位出来。这个我们也是希望能够利用这些东西，将来作为内外部沟通所用。那这一部分，我今天在这个会议上哈，暂时就不去赘述这一部分哦，因为我们本来是要在四月份才正式去发表这个事情的。那我另外一部分是我们也完成了新的企业识别系统的规范。那我今天利用这个机会，只是把新的使用规范跟大家分享一下。那这个是我们在品牌重做之前的，我们内部不管是网页或者是文宣品、印刷品啊，我们内部的一些年报等等的制作品哈，那都还可以哈，漂漂亮亮的哈，不过没有个性哈。那我们的广告公司跟我们讲说，这样的内容哈，你把那个 logo 换掉，换另外一家公司上来一样都适用哈，就变成它的品牌是没有一致性、没有特色的哈。那我们也觉得的确是有这个问题哈。那我们利用这一次的品牌工程，我们先把我们未来的品牌使用的一些颜色的规范啊、字体的规范啊，这些企业识别的东西，我们先把它定掉。我们因此来作为后续一些像我们的影片啊、官网或者是印刷品的制作，那我们把它规范好。那因为我刚提到，我们希望奇美是一家老的公司，可是是有年轻思维的公司，所以我们的颜色会用得比较活泼一点。那这个是未来我们整个品牌的运用哦，我们先把它举例在这个地方哦，包括我们的识别证啊、名片啊、以后的文宣品，希望它是一个有个性的品牌，希望让大家能够一看到它就知道它是奇美啊。这是我们在目前这个阶段，我们在企业识别上的规范，我们把它定调下来。那最后一个部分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一年两个月哈，大概14-15个月的时间的推动品牌的历程哈。那我想这是奇美的本身的经验哈，那给线上所有的朋友们可以参考，不见得每个公司可以一体适用哈。不过我们把它提出来跟大家分享。那在奇美，我们到目前为止，我们认为我们的品牌推动是顺利的。啊，有四个很重要的元素哈，我把它整理下来。第一个是对于品牌的认知是什么？到底品牌是什么东西？我们一开始沟通的时候，我们也很怕内部的同仁觉得说啊，品牌就是换 logo 啊，那换 logo 就请个会画图来画一画就好啦。然后，可是问题很大哈，因为每个人对一幅画好不好看哦，每个人这是非常主观的事情。如果你的品牌没有内涵，你只是认为它是 logo。那这个品牌是很难推得动的，因为不会有一个东西所有人都觉得它美，也不会有一个东西所有人都觉得它丑，那你会进退两难齁，对不起。所以我想我们在内部有建议公司，我们推动品牌换 logo 是选项之一，可是不竟然它会发生，可是重点是这一个人他背后的个性是不是被凸显出来，这是我们优先要做的。所以我们后来公司奇美这边决定呢，我们品牌没有换，我们的 logo 维修没有变哈，我们 logo 其实还是这个 logo， 可是我们后来加了一个 slogan 上去，是对我们自己的一个期待。那我们整个企业识别体系做了一个全新的翻修，所以我们是侧重在企业识别体系跟品牌平台，我们内部叫品牌平台啊，就是我们的品牌策略、品牌愿景跟我们的品牌的一些联想，我们做了一些很规范性的定义。第二个是共识哈，那我想任何推品牌的公司，共识是一定免不了哈。你到底大家
有没有那个相同的想法，愿意用同样的面貌去面对未来，这个是一定要去做的事情哦。那怎么样去找到共识？那七妹，我刚刚其实有谈到，我们高层以上的所有的主管全员参与品牌小组，那我们纳进中生代跟新生代的同仁，我们希望他的声音能够进来，因为再强调一次，我们是老的公司，可是我们需要有年轻的思维，那把年轻人拉进来，正好可以把这些思维给放进来哈。那再来，当然就是在内部访谈过程里面，我们其实是生冷不忌啊哈，我们也不怕同仁讲好听的、不好听的，反正你想讲的，你觉得你没有被注意到的，或者说你观察到的现象，你通通讲出来。在这个过程里面，内部的访谈，那在这个过程里面，也是透过沟通在凝聚共识，再让大家知道说原来他是这么想，原来外面人是怎么想我们的哈。那当然最后就是要有一个非常有效率的策略会议哈。那我们这个策略会议就是由我们总经理主导，所以我们大概没有过夜的问题了哈。我们大概问题都是当夜就要解决哈，因为那这个也是有效率的哈。那第三个是 top down 哈，因为品牌这个事情是公司的面貌，就跟你小孩子生下的命名一定是父母亲的事情嘛。那所以高层如果对这样子的东西认知不够的话，我觉得推起来会很辛苦。说如果说我们高级主管们或者是是很高层有决策权的人，只是说好吧，那你们就去做做看吧，那我觉得可能要思考再三。那我们公司内部其实我们花了一些时间，从一月份开始跟董事会沟通，我们第一个沟通的阶层就是董事会，我们就跟董事会说我们要做这个，范围是什么，时间是什么，目的是什么，然后让他们许可，我们才开始做。所以我们是从最高层的层级往下沟通。那沟通完之后，当然总经理全程来参与整个过程的决策。那最后还有一个很重要，做了品牌之后才发现说，那事情真的很多，比你想象中多很多。所以我们的管顾公司，我们的顾问公司其实一开始就告诉我们，如果你们要做好品牌推广这件事情，你们要专人专责来负责，不然会很辛苦。所以我们也很庆幸，我们去年九月份在推广品牌的过程当中，我们就先把奇美的品牌管理部给成立下来，而且我们开始招募了新的同仁进来，那也庆幸他，我们今天同仁都坐在现场了，那庆幸他们到位。所以虽然事情很忙，可是总算有人做，这个是我觉得是很重要的，这个也要想清楚。因为如果是兼着做的，你会超乎你想象的工作量，然后会超乎你想象的无法周全。所以推动品牌，不管你有没有专责部门，我相信最起码要有专责的人来负责品牌的规划、执行跟推动。这是品牌在奇美导入这个过程里面第三个，我觉得在奇美里面目前为止算是顺利的一个元素。那第四个元素就是专业，因为的确是品牌工程还是一个很专业的事情，而不是我刚刚讲的，就是大家聊聊天、画画图就可以产出的东西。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也花一些时间。那我相信各位线上的朋友，每个公司的组织文化、每个公司的沟通模式都不一样，所以什么是好的管顾公司，是不是知名的管顾公司一定是最好？我觉得不尽然，所以应该是要适合你们公司的组织文化、运作的模式、沟通的模式，照这个模式去找适合你们的管顾公司，然后相信他们给我们的建议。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怎么样去思考，由他们来引导我们去把品牌定义策略定义出来，去发展出来，然后去使用它。那其实举个很简单的 case， 因为我们在遴选的过程里面，有些公司他用的是非常花俏的方法论。那其实我也知道说，那个花俏的方法论在奇美里面可能大家会不太适应，所以我们后来虽然觉得那个很好玩，可是我觉得做品牌不是在玩，所以我们后来并没有选择那样子的一个方法。不过我想这不一而论，因为每家公司的确它的组织文化运作模式是不一样的。我只是在这边 highlight 是大家如果要做这个事情，找一个适合大家的专业的团队，然后给我们一些协助，跟他们一起参与来做，这个大概会让我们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
能够事半功倍。那以上是奇美实业这14个月做品牌推广的一些分享哈，那谢谢线上所有的朋友，谢谢大家。